欢迎来到鼓励成长，我是 Simon。今天是2022年12月13号，今天晚上会迎来2022年最后一次的 CPI 报告以及 FOMC 会议记录。这个报告会告诉我们，今年最后一次升息会是升2码，或者是3码，或者是不太可能的1码。市场大部分已经决定说，这次 Fed 应该只会升息2码。如果这次升息幅度超过2码的话，应该会迎来市场极度的恐慌，也代表说 Fed 这次与11月发表的演讲有很大的违和，因为在11月发表的时候已经说出现在目前的经济状况报表已经看出整个 CPI 状况有在下降，市场整个经济活动也有下降的状况，所以在未来的几个月可以预期升息的幅度可以减少。都已经说过这样子的话，如果现在这次还来一个3码的话，等于是给市场打一个很大的脸，那这一次大家的圣诞节应该是会非常的不好过。整体来说，大部分的机构方都预期2023年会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年，整体的经济应该是会在2023年的第4季左右才会开始有一个明显的复苏。其中大家在预判2023年会一个比较不好的市场状况，是因为失业率现在还在处于 3.7%， 与 Fed 的预期 5% 还有一段距离。但现在所有的经济数据报告表示说，整体美国的经济状况其实还处于一个相当健在的状况。Fed 这半年来持续的升息打击，其实并没有造成太多企业破产。虽然说科技业现在开始有大量的裁员潮开始发生，如果裁员之程度要回到2020年之前的状况的话，像亚马逊它可能需要裁了快要一半的员工，才能恢复到2020年之前的水准，也就是 Fed 在大撒币之前的状况。对 Fed 来说，其实2023年才是真正挑战的开始，因为 Fed 的第一个目标是要把通膨率压下来，但它的第二个目标其实它必须要把就业率控制在一定的水平之上。虽然政府给予它的任务并没有需要它去保护整体的市场状况，但整体的市场状况都会因应着 Fed 的政策而来做出相对的反应。当然 Fed 它没有明确的去说它需要把撒币出去的这些钱回收回来，但通膨本来就是 Fed 一手造成的，当大量的货币资金进入市场之后，会造成所有的资产标价持续的上涨，所谓的水涨船高。如果 Fed 它需要把这些发出去的资金回收回来的话，它必须让市场持续保持在一定相对的热度、相对高的利率状态，才有可能有效的把资金在短时间内收回。当市场如果开始回到一个牛市的状况时候，如果利息持续在一个高水位的话，很难让市场可以恢复到一个长期持续成长的状态。所以从现在所有的数据来看，2023年会是一个相当有挑战的一年，尤其是对 Fed 来说，市场从2020年的1月开始就一路往下在跌，整个经济状况也从来没有好过。这一整年下来，其实都是印钞后的一些副作用效果。如果譬喻来说的话，其实它就是像你打了兴奋剂之后，开始退药之后的一些副作用产生。如果市场很快在 Q1、Q2 沉淀下来，开始重新复苏的话，那整个就业率又会开始重新攀升，也有可能失业率与就业率的上调下调之后，永远不会达到 Fed 它所需要的 5%。但我觉得对 Fed 来说，这个有没有达到 5% 其实没有那么的重要，只要整个经济体没有被打垮，只要通膨有效被压下来，它就可以高歌挥旗说我们已经战胜通膨，伟大的美国又再一次躲过了灾难性的经济衰竭。话是这么说，如果呢整个市场的回复速度比 CPI 下降的速度来的还要快的话，很有可能会造成
Fed 最不希望看到的所谓的薪水物价旋风上涨的状况。如果真的薪资物价螺旋上涨这件事情发生的话，相信 Fed 在那个时候还是会非常狠的来给市场一击重拳。不过另外机构方他们也在跟 Fed 对赌，相信 Fed 其实它没办法持续让利率一直保持在高水位，因为现在这个高利率的水位造成整个债券市场流动性非常的差，以及美国借钱的成本也会持续的升高，会造成美国政府的财经压力相当的大。尤其在市场衰退的时候，税金的收入势必也是相对来的少。对美国政府来说，那支出一定是大于收入，或者是说收入会远远低于预期，或是没办法来支付他们借钱的成本的时候，就会需要去要求 Fed 他把利率再调更低一点。在整个过程中，大家也都预期美金强势的状况可能会来到一个段落，然后之后就会有老二、老三的欧元跟日元相继来承接这个国际货币的位置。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，那有可能资金会回流到日本或者是欧洲，让这两个区域的经济再次重新活跃。其实说到现在，手中现在所有的报告以及对未来的预期，大家都是有看好以及不看好。那对整个投资来看的话，我个人会保持以不变应万变的策略，直到市场给出一个稍微明确的方向，再来进行资金的投入，其实是相对的安全。有些人会认为说，那这样子不就会失去抄底的机会吗？确实，底部在哪里，只有回头的时候才看得出来。那有没有抄底跟你赚钱其实没有一定的相关性，只要你钱投入的当下跟你卖出的时候，你的利润是正的，那代表你有赚钱。那不管市场现在是熊市还是牛市，跟有没有抄底其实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需不需要抄底？其实根本不需要。就如刚刚说的，以不变应万变，等到市场给出比较确定的方向的时候，你再入场，跟着大家一起入场，安全性会比较高。接下来等到整个市场复苏的话，大家应该可以期待又有一波至少5年到10年的牛市。如果你能逮到这个5年至10年的成长期，那你失去了1-2个月的涨幅又如何呢？